闹事啊！您看，这，你就按照这个方子把药材都配好了啊！哎，好嘞。哎，周太医，嗯，什么事儿？哎，你说他这是怎么了？你真不知道？嗨，还不是因为定远侯夫人那病。这位林夫人呢，生的是身娇体贵，而姜太医呢，用了月余的时间，又是温调又是慢养，眼瞅着就快好了。嘿，哪成想这半道上杀出来个什么女灵医，一剂猛药下去，三天，近三天。这林夫人的病啊，就有了起色了。哎呀，这才短短几日啊，这事儿啊就传遍了整个京城了。原本啊，好几位定了姜太医出诊的朝臣，现在啊，都转到女灵医那边诊治去了。你说他能好得了吗？他这个女灵医叫什么名字呀？我让大家记着点，找个机会教训他。好像叫君九龄，在前门大街上还开了一间叫哦九龄堂的医馆。哼，不用咱们出手了，有人自然会教训他。张大爷，您这话何解啊？九龄这个名字呀，有人自然不愿意别人来用。陆大人最近忙于公务，应该没有注意到此事。咱们呢，应该提醒他一下。周太医以为如何？此计甚妙。大人，方家的外孙女君真真月前来到京城，还开了一间名为九龄堂的医馆，自己也改了名字，唤作君九龄。上个月的事情，你为什么现在才来禀报？侍奉您筹备大婚，未敢用此等小事打扰大人。况且，太医院有意传来此消息。太医院居然敢利用我！我知道是要对付他，用不着你替别人传话。大人，虽然此事原由太医院而起，但他确实犯了九灵公主的名讳，不如我替您去教训他。不必了，强咬兽不是个能吃闷亏的人。既然他要替我们解决麻烦，我们又何必多此一举呢？传我的命令，姜太医出手的时候，别多管闲事。是。九灵堂，君九灵。锦绣姐姐，来了这里，以后你的生活就是另外一番景象了。重新开始生活嘛。我相信只要姐姐愿意，不管在泽州还是京城，一定可以做得到。你这么信我？当然。你这里有什么账册需要我看吗？有生意吗？君小姐，君小姐，不好了，外面来了好多闹事的人，你快去看看吧。哦，你们先坐着，我去去就回。九灵堂经常有人闹事啊，偶尔吧。那我们一块儿吧。好，走。给我出来！出来！快办的好事啊！出来！出来！出来！给我出来！快出来！出来！出来！你就是君大夫吗？正是。不知今日各位来九灵堂，所为何事？什么君大夫？冯老，不过是个灵医而已。您就是京城正骨第一的冯大夫，场面话不必多说，我只是来问你，你既然是大夫，就应该有医德，怎么可以随意挑拣病人，自己不愿意治的病人推到其他医馆去，还指使他们闹事呢？冯大夫，闹事？他们都说了，说是你说的，说我能治任何病，那天底下这么多的病，你说我能治就能治好吗？我万一治不好呢，不就成了罪人了吗？我并未说过此话。君小姐，
您确实说过，是不是啊？是啊，说了，说了，忘了吗？这位公子，我们可曾见过？君小姐，是我。您贵人多忘事，昨日见内，请了您到家里去看是不是有什么凶兆。您说，我的病根本就不值得您出手。是啊，君小姐，您说这样的小毛病找冯大夫就行了，你还有什么话好说？胡说八道！我们根本就没有见过你们。哦，是不是有人指使你们来的？哎，怎么，这被揭穿了，就开始编排病人的不是了？就是呀，这也太没有医德了吧！啊！冯大夫，请君呐。世子爷，都围在这干什么呢？看来你看病也有人声讨啊。才不是呢，这些人明显就是有人派来的，诚心闹事。切！哎，你成国公世子朱赞，用不用我让武城兵马司的人来治你们的罪啊？误会，误会，滚！这腿脚灵便得很呐！你别跑啊！装的。冯大夫，冯大夫，如今事实您看到了，抱歉让您受惊了。哎，真是个迂腐老头，还不承认自己错。柳儿，别这么说，冯大夫是个有医德的大夫。多谢世子爷。可如果他是对的，那你岂不是承认自己错了？这个世界上不一定要分对错，立场不同，看法不同而已。站在他的立场上，想想也是对的。好久不见啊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来京城卖糖人。如今呢，我们九灵堂管账的有了，倒还缺个掌柜的。你意下如何呀？愿意，我当然愿意。德行。锦绣小姐，你等等我。